到2027年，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总体赢过美国是会更完整。武统台湾的时候，如果国际制裁各方面，中国内部的经济体制是可以挺得过的，因为他们一直在准备大规模在清洗军中的，尤其是最高阶的人士。一旦打仗，有军权的人如果他不够忠诚，他其实非常危险的。在这一波当中，高级将领33个上将当中，已经有12个上将被清掉了，而且没有补。所以到底会什么样的原因？只是反贪腐吗？但是反贪腐背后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如果你一旦贪腐，是不是表示美国花钱就可以把你买下来了？日本首相高市早苗飘出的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这个论调，掀起了现在国际媒体所有人的关注。那么美中的领导人也马上打了一通电话，我们看到这次是习近平主席主动打电话给川普总统，并且在通话中强调，台湾回归中国是战后国际秩序一个重要的组成部分。他希望不管是美方也好，或是日方也好，在这个问题上要做出自己的明确的一个表态。那与此同时呢，美国的海事这个新闻网站的 Maritime Exclusive， 它一个报道就指出呢，直到今年的10月，其实在中共这边的高层啊，也做了很多的风吹草动，包含中共解放军有4位4星将领，他们被免职了。那其中呢，不乏曾经在东部战区的这个前线指挥官，可以说是这些东部战区的将领们，他们就是万一啊，这个中国沿海，不管是对台海、对日本有什么风吹草动，这些人就是第一线的执行者。那习近平一边强调台湾回归的论述，那另一边是大规模的清洗这些东部战区的将领，这是在清除军中的贪腐吗？表面上好像是，但更多人解读会不会是说，因为东部战区很多人嘛，有鸽派有鹰派嘛，现在就是要把鸽派的人全部扫荡掉，派出鹰派，派出战狼派，派出想把台湾这块肉叼回来最积极的这群人，让中国高层夙愿已久的，我们说2027年进攻台海统一大业这个事情，现在已经在做准备了，是这样吗？尚志哥，其实我们在看有关于2027年的这个全世界，包括很多的这种军事的智库，大家会直指2027年，其实有好多原因。那这个原因不乏，首先第一个部分是习近平在2022年当时是第三任哈，所以到2027年是第4任，这是第一个，他权力的延续，这是第一个。再来的话就是中共的解放军的整体的军备，包括第6代战机，包括我们讲航空母舰的第4、第5的话，大概都在2027年能够非常完整的成熟的成军。这第2个，第3个都提到说中美的军备这件事情，到2027年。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总体赢过美国是会更完整哈，所以以及第4个我们在思考的其实就是什么？是中国大陆内部本身，包括经济或各方面的稳定性，已经可以承担一旦要攻击，我们刚才讲应该叫武统台湾的时候呢，如果国际制裁各方面，中国内部的经济体制是可以挺得过的，因为他们一直在准备好。那么多当中，到底哪一个原因？其实国际当中其实都关注的，或者是从中国自己的历史上的经验角色是什么？就是要确定你所有的部分最关键的将领有没有2星。所以其实我自己在两岸当中这30年来，在过去一些产官学啊，在思考两岸最危险的一个观察指标，就是一旦大规模的在清洗军中的，尤其是最高阶的人士。为什么？因为中国历史上每一次当中朝代的更迭，一旦如果没有，因为涉及到军力的变动，整个中国的国土里头就有很多的区域的部分战争，有些就诸侯割据，就一旦打仗诸侯割据，在近代的时候也叫民国好不容易推翻满清，结果军阀割据，所以说一旦打仗要进行统一的时候，其实手上有军权的人，如果他不够忠诚，不够真正的向心的时候，他其实非常危险的。我们现在看到，在这一波当中，包括9名的高级将领，33个上将当中，已经有12个上将被清掉了，而且没有补。所以到底会什么样的原因？其实你说是只是反贪腐吗？但是反贪腐背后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如果你一旦贪腐，是不是表示美国花钱就可以把你买下来了？或者是说你自己为了你的利益，可以在最后一旦在所谓特别是东部战区要打台湾武统的竞争的时候，其他西北、东北的战区，大家就可以这种兵力一旦乱起来了，特别是如果一旦整个战线，包括像日本。
包括美国等等都卷入的时候，要知道这个部分手上有军钱，如果不效忠习近平，不效忠北京中央的时候，那完全就是大失控，而且还有列强马上就进来。所以我们现在在观察整个在清洗有关于军中人士，不只是贪腐的问题，所以这里头确实有个指标，因为我们知道，如果在2025年的年底前清洗掉那么多12名以上的部分上将的时候，就表示后面的递补大概到2027年之前2年内，因为我们看火箭军的经验，对1年内、1年半、2年的话就可以稳定下来。所以现在两岸当中的这个紧张，我们确实要看。我个人是特别觉得，军事人士当中的清洗是指标两岸。我们都知道，今年的部分已经很确定，9月10日，中国大陆已经是推进两岸所谓推进统一了。这个部分不只是对台湾民众宣说哦，是对14亿民众的同胞也都是讲要推进统一了。所以军事是恰好是一叶知秋。是好，这个上次哥帮我们点出了从高阶军事将领的人员调动呢，就可以看出这个中共在实务规划，尤其是在统一这个议题上呢，现在步伐是迈开了。好，那全球现在再度聚焦台海局势，还有当中的各种政治博弈跟诡局。中国央视也重提了日本曾经在2021年呢，就针对台海有事，其实就模拟过了3套剧本，这不是什么新东西。但是因为首相的一句话呢，又被考古挖出来了，并且上了中国的网络热搜。我们从曝光资料可以看到，这计划的核心呢，大概有分成3个层次啊。第一层就包括了水陆的机动团快速夺取关键岛屿，然后建立前线人的据点。那第2层是大规模的兵力投射，还有最重要的第3层，飞弹的介入等等。好，所以日本台海有事的剧本，这不是什么新鲜事了。但这一次，首相在公开的场合从他的嘴里说出这句话，引发了这么大的风波。2个问题想请教这些大使：一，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日本是玩真的吗？还是万人响应、无人到场的漂亮话？2，就是中共解放军对于这套计划，我们说日本设定的3层计划，有没有什么解放？就是最重要的是加强战备力量。这个事实上，2016年开始，日本就已经在这个所谓的西南诸岛，就是我们讲的琉球群岛，哈，从最南到最北，全部加强军事的部署。那最南的一个岛就是最近这个小泉啊，他去到的这个与那国岛。与那国岛距台湾110公里。那小泉最近就是明白的说明，他说要在这个与那国岛部署034中程防空飞弹。那过去事实上与那国岛，我们得知的消息，它在上面的部署了所谓的这个监侦的设备，也就是侦察观察的侦察的这种雷达设备。是。那飞弹上舰的话，这一次连型号都讲得非常清楚。当然，这个034的中程飞弹防卫部署，非中程防卫，它是大概是针对防空的，大概是50公里以外的50公里左右的。那是不是还有更远程的打击量？我们不得而知。可光就这一点，中国大陆的这个外交部的发言人毛宁就已经昨天在记者会里面提出关切，说日本在距离台湾只有110公里的这个岛屿上部署攻击性的武器这个是非常危险的举动。那可是这个日本在这些岛屿上有所动作，已经有多年了，只是目前就是说中日关系紧张它这个问题变得更敏感，而且在最敏感的时候日本的国防部新任的国防部的小泉部长还特别跑到与那国。是，你知道与那国离日本是1000里之外，离台湾只有110公里。所以呢，他特别强调这么一个对日本来讲非常的所谓以前我们应该讲说外岛，最偏远的外岛这么重视其实也象征了日本对于这个他的这个琉球群岛这个防卫是多么的重视。包括刚刚讲了，他这个整个的目标其实大部分就是什么战备。你说我们从与那国岛往北走，往北一直看与那国、石环岛、宫古岛、下地岛、那霸岛，再到奄美大岛，它每一个岛现在都在加强军备。军备的方向就是3个，第一个什么？增强驻军。像这个与那国岛以前是没有驻军对。
啊，现在上一次消息是160人，160人。哎，因为它那个岛很小啊，对，非常小啊。那宫古岛是600人，那宫古岛它的最高的那个山点是500公尺，上面设了一个强力的雷达。那另外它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什么，它的这个飞弹啊，对空，我们刚刚讲的034是对空，它这个宫古岛很明确，它还有对舰，地对舰，对着海面舰艇打的，两者皆有啊。那另外一方面，在这个我们在石环岛也是一样，都是在这个方面啊，人员、装备，然后都是远程打击能力的这个装备上去。那再接下来就是琉球本岛，琉球本岛本来日本驻的这个军队，它是属于旅团级，旅团级，可是这2年它提升到师团级，那配员额是4000到5000人之间，所以是兵力加重，然后呢，这个火力加强，然后呢还有很多新的设施。那在比较靠近这个日本本土奄美大岛，它修了很多的机场，因为它土地比较大，而且大部分都是运输机的机场，有3个可以进行运输机的机场。那另外整个来讲的话，日本事实上我们讲2021年的这个计划，它预备在刚刚也讲了，在那个各个岛屿总共设置130个飞弹的仓库，哎，所以就变成就是说人员扩充，然后呢弹药增加，然后呢武器的性能提升，那还有就是它的监察、电战能力啊、电子作战能力、反干扰能力全部都加强。所以呢，这个在这个2次大战以来，过去琉球是属于美国在管辖，现在日本的自卫队已经把它当做一个攻击前沿了。因为为什么不是攻击前沿，而是防守前沿呢？也有说他要把这个将来的战斧飞弹也放在上面的话，战斧飞弹有的就可以打1000公里以外，所以呢就变成这个对日本来讲是一个极大的改变。那你说琉球群岛有这么的受到威胁吗？好像也没有。所以在他这个在加强，比如说这个与那国石环岛的时候，这上面的军事的整个的部署当地老百姓都非常的反对。对，因为他们就说，本来我是无武装的，那不会变成军事打击基地。那你现在变成武装了以后，又有远程打击别人的能力的时候，那真正情势紧张的时候，他就可能被打击。所以呢，这个对于与那国岛、对于石环这几个非常靠近台湾这几个岛，他们越离这个日本远，越离这个台湾近的，他们这个老百姓心里面都是蛮抵制的，可是看起来日本加强这个琉球群岛整个的人员的以及装备的人员的部署将被提升，这是一个既定的计划。而且进行的速度非常的快。了解。好，因为一句台湾有事论，让中美日3方的领袖呢，现在都为此通话。那我们台湾的长官们有什么表态呢？来看到行政院长卓荣泰25日就针对习近平声称台湾回归中国是战后国际秩序重要组成的部分，他表示呢，中华民国台湾是完完全全的主权独立国家，所以没有回归这个选项。纽约时报则分析习近平向川普提出了一个不同的论述论点就是在中美2战的时候呢，曾经是并肩对抗法西斯主义跟军国主义的伙伴因为日本2战的时候又侵华又偷袭珍珠港嘛，所以是中美2国共同敌人，这个没有任何的毛病。那不该让台湾这个问题来动摇曾经的历史纽带。那习近平试图用2战的叙事来拉拢川普，但后者呢似乎没有要接这个球，没有要去提这件事情，继续维持美方一贯以来对台湾议题上战略模糊的这个立场。那不知道这是2人认知上的差异呢，还是就是一个避讳，我不想跟你主动掉入到你的陷阱里。那乌克兰的结局已经对于大家全世界已经是个血淋淋的案例了。台湾生活在这边2300万的人，我们可以认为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启示？干哥你的看法？所以你看刚才大使所讲的这一段非常重要。为什么？我为什么要在西南诸岛然后建立飞弹的仓库？然后他一直没有提到海上自卫队。其实海上自卫队未来的动向才是最重要的。大家要有一个观念，日本海上自卫队现在是全球第4强的。它只是一个自卫队，错了。
它的实力超过多少国家？它只输给中国、俄罗斯跟美国而已。它现在是第4强，它随时可以变得更强。海上自卫队就是这么强。好，但是碰到了中国，它就没辙。为什么？因为中国的规模已经不是你可以想象的，连美国都不敢想象。所以高市早苗现在在玩危险的棋。你在接近台湾的这些周边岛屿部署了这样子的武器，甚至你还有什么水陆机动团？水陆机动团就是海军陆战队，这个最敏感。你只要部署了水陆机动团的意思就是什么？你派了最精锐的部队到这些岛屿来，那就是台湾有事，马上就可以动起来。所以水陆机动团绝对不是来玩的，它是很可怕的部队，是日本自卫队里面的精锐。自卫队到现在规模不到15万人，你就派了水陆机动团来，这代表什么意义？就是要干预，万一台湾有事的时候，马上就能够介入，或者马上就能够拒止，这是最大的意义存在这边。所以习近平这次他讲了一句，他既然提到了2战的叙事，对，可是让大家非常感到，因为其实中国在2次大战的，就是说解放军他所扮演的角色，在历史上从来不是他们要强调的对象，因为他们承认是由国府来打这场战争的。但是这一次他们必须要拿出来，为什么？他说，中美在2战期间并肩抗击法西斯主义跟军国主义，我们应该好好维持着这个几十年来的共同的特性跟成果，所以希望川普能够重视这件事情。那其实老实讲一句，中国在就说我们10月25号的台湾光复节的时候，台湾光复没有什么活动啊，台湾本身都没有什么活动，大陆那边是大做文章。大做文章是什么意思？就是必须要去回顾历史，知道说台湾是从日本占领底下光复的。那现在中国愿意回到史实来审视这件事情，反而是台湾自己的政府不愿意审视，他们叫做中战，不叫光复，你听得下去吗？所以行政院长卓荣泰他说，台湾是完全独立自主的国家，没有回归这个选项。对，我们都同意，你现在是独立自主的国家，但是两岸之间难道永远不要谈吗？我想再这样子下去的话，习近平的态度只会越来越强硬的，而且对美国的施压会越来越巨大。是，好，两岸人民同文同种，所以我们还是不希望看到两岸真的有这个兵戎相见的一天啊！天佑台湾。现在在乌克兰的战场会不会成为未来台湾的教材呢？现在台湾是不是恐怕会迎接到东风导弹跟火箭海？习近平是否如预期的2027年会对台磨刀霍霍？今天这一节节目，我们特别一起来做解读。乌克兰的战火现在其实呢，大家看到说会不会持续的烧到整个东亚地区？不只是欧美国家在特别的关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也是同样在盯现在俄乌战场上的每一步。尤其现在我们来看到最新消息，来自于前美国驻北约大使贺奇森，他发表了最新谈话，警告说习近平目前正在密切的关注川普对于俄乌战争谈判的一个策略。要是西方对俄罗斯接下来表现软弱的话，普丁没有遭受狠狠的惩罚的话，习近平恐怕就会把这个时间点视为是夺取台湾的一个良机。贺奇森他还特别说呢，习近平现在观察的是说，西方国家有没有可能屈服，有没有可能借此放弃，包括放弃对于乌克兰。那么美国也说了这一点，我们明确的表明，我们绝对不会这么做去放弃乌克兰。节目一开始，请教宽哥怎么看这一场战争打到现在，对于习近平有什么西方的态度，会给习近平什么样子的一个启示？台海有没有可能复制乌克兰的剧本？刚跟施敏的对话当中，我们就有跟各位谈论到这一次俄乌战争的30个月，把过去的大方向全部都打坏掉了。过去的大方向，各位大战舰8万吨的航母，1万吨到2万吨的所谓的战略驱逐舰等等的大飞机等等。但这次呢，战争到了后期，我们发现什么事呢？各位，现在是无人机的天下。什么叫无人机的天下呢？无人机的饱和攻击一次过去，先800台到1000台，先把你的所有的导弹系统先摧毁掉。摧毁掉完之后呢，开始巨量的一个无人机携带的所谓的弹药，开始做骚扰式的一个攻击。
所以呢，这件事情之后有很多事情是值得我们来探讨的哦。韩国之前一直想要有一台航母，韩国现在说它航母不盖了。它现在要做整个无人机的整个类似中国的动拐1、动拐5跟动拐6，做整个所谓的无人机的一个载台，这是第一件事情哦。回头来谈中国，如果假设有一天台海擦枪走火，中国的一个战术哦，这个各位你网络上查得到，美国国务院查得到，日本跟韩国各地都有哈。他们的做法是第一个，先做饱和攻击。那饱和攻击的话，过去他们所做的叫短程飞弹。那短程飞弹现在还有更便宜的哈，现在还有比短程飞弹更便宜的哈。中国他们有一套系统叫远火系统，远火系统各位它就是一种火箭炮。台湾的目前雷霆2000系统能够打70公里，可是中国的他们的远火系统本来是打200，现在可以打到300。现在最新的增程型，因为火药改良，据说可以打到400。各位还记得吗？2个月前中国有做一次线上演习，他们的做法就是第一个，先使用远火系统把台湾高雄前镇的天然气接收站那边有4个非常大的天然气塔，各位都记得哈，先把它击毁。击毁完之后，南部的电它就停摆。南部的电停摆之后，它就没有办法南电北送，没有办法南电北送，各位资源系统、电信系统、网络系统就会停摆。这是他们的第一个战术。好，饱和攻击完之后，就要瘫痪所谓的重要设施。什么叫瘫痪重要设施？很简单哦，命令出不去，钱领不到，让大家没饭吃，这个就叫瘫痪重要设施。所以很多地方我们就不细谈哦。第三个，建立滩头，建立滩头完之后，开始做整个登陆的行动。登陆的行动是最复杂的，为什么呢？30万人要上来，包括了机具，包括了载台，包括了弹药，包括了医疗，包括了饮食等等，这个全部都要来。所以全部来了之后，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工程。所以重点是，最近川普总统讲了一件事情哦，川普总统说，我跟习近平是好友。他是个聪明人，我也是个聪明人，所以习近平跟我保证，在我的任内绝对不会攻打台湾。那这句话讲完之后，我们必须要去看中国的一个观点。这时候中国的观点很重要哈。中国驻美大使馆他们官方发了一篇回答，这篇回答是不痛不痒，但各位应该是确定的。习近平有说这句话，他说只要美国确定在一个中国的前提之下，大家什么都可以谈。中国的说法是这么说，请各位注意哦。只要美国确定一个中国的前提之下，大家什么都可以谈。所以，川普说的是不是跟整个习近平他们之间谈的？有可能，因为这里面有一些暗的东西，可能写在备忘录里面哦。但我们不得不说，现在呢正面的一个冲突不太会，但对于美国来说，他们最担心的是什么？他们最担心的是类似南海的擦枪走火。所以最近有一件事情很重要哦，就在这1-2天。发生在美国的密西根州，这个是在美国的《星条日报》上面说的。《星条日报》上面说什么呢？他说有台湾的官兵大概500位去参加了密西根州的北方防卫演习。那各位，北方防卫演习过去是防俄罗斯，可是密西根州大家都知道它是在五大湖区，五大湖区当中有很多的小岛，他们在练习什么呢？他们在练习小岛被拿了。如何去把小岛给拿回来？小岛被拿了，如何去把小岛拿回来？所以重点是在于，他们在担心的是未来如果在东沙或者是南沙出现了擦枪走火。所以我认为短时间之内，你说台海之间，当然双方文攻武吓一定会有，但是你说正式大量的一个开火，我认为几率不大，但有可能会在其他的地方一个小岛屿做一个所谓的演习式的一个状况，让大家真正的解放军、台湾的部队跟整个美军的部队，大家共同来练练情况是如何。好，现在其实就怕的就是台海不小心有一天擦枪走火。那刚刚宽哥已经帮我们讲了说可能会发生的事情，包括这个解放军的饱和攻击到远火系统的整个击退，到整个设立滩头，然后登陆等等。其实我们也要持续的关心说，其实过去大家一直在解读说解放军他可能会使用哪一些武器，包括大家很熟悉的东风飞弹或者是航母，甚至到歼20等等。但是最新我们来自于前国防部视察，这位是卢德允，他丢下了一句震撼弹。他说，现在对于台湾来说最致命的不是那一些高大上的先进武器，而是什么呢？今天我们要特别关心的就是远程火箭，而且重点是它的价格比东风便宜很多，而且它的数量多到惊人，可以祭出海量骑射来压垮爱国者系统等等。那这边他也特别提出了，现在盘点一下在大陆的远程火箭，包括了卫士2D 型跟卫士3型哦，这个射程都会超过400公里。华刚哥又怎么看？这些会成为解放军的杀手锏吗？大陆的长程火箭炮部队有3种火箭炮排在全世界的前10名。PHL-03就是其中的一种，卫士它还排不上，然后最大射程叫做 PHL-16型，所以其实
大陆有很多种东西，你是根本连看都没看过。当它推出来的时候，你真的会吓一跳。前国防部视察卢德允是我相交30年的好朋友，那他呢讲到了重点，为什么？因为我们一直在传统的武器上面做文章，但是你不知道这个比传统还要传统的武器叫做火箭炮。火箭炮在1940年刚刚问世的时候，它叫做史达林的风琴啊。为什么呢？因为它刚开始发射的时候，就像一排风琴按下去这样，就等于你听到那个声音的时候，所有的德军部队都趴下。为什么？因为它只要覆盖到整个战场上面的话，是无一幸免。曾经有德国军官带着狗在火箭炮发射的时候，活活被吓死。大家就知道说这种武器它可怕的程度。而你要知道，当时史达林的风琴，它的名字叫卡秋莎，可是它只是一种什么没有导引的，它就是我看到那边好，所以我们从那边发射，能不能打得到不知道。现在中国的火箭炮完全取得卡秋莎的它的威力，但是却有卡秋莎所没有的精度。什么叫精度？它的精度已经浓缩到30公分了啊！你打了100公里。那么远，你的误差只有30公分而已，所以卢德允讲的没有错。为什么呢？如果今天真要攻台的话，它有最长400公里的 PHL-03系统的话，那它如果打到这边来的话，那刚刚敏宽讲的，你的电力系统，它不是要摧毁人命，它只要把你的供电你的 LNG 的系统给摧毁了，你没有办法供电。没有办法供天然气，那你的防御就失去一半了。对。然而，中国大陆现在是全世界可知已知比俄罗斯，因为俄罗斯有非常多种长程火箭炮，像龙卷风等等，但是中国都是默默在做，而且威力惊人到你不敢置信的地步。在内蒙古曾经有多次的试验，我们才知道说，原来中国自己的传统部队，里面有这样的大杀器存在，一旦攻台的话，它将是非常可观的一股力量。好，所以我们看到解放军不管是部队或者是武器越来越先进，都在整装那另外一方面，其实现在路透社也最新揭露说，要来特别注意一件事情，因为呢，美军的战略的司令部的司令，这一位是科顿，他亲口对国会说，他说习近平已经下令了，大陆的军队必须要在2027年之前具备攻台的能力。他还警告了说，如果一旦台海发生了一些常规性的失误的话，会严重威胁到共产党的存亡。那么北京可能会考虑核弹、核武，委员怎么看？对这些人包含美国的这些军官然后呢，包含我们刚才看到的他们前驻北约的大使，这些人好像都住在习近平家隔壁的或者是每天趴在习近平家的天花板上听他在说什么，所以呢，这些人每次都可以每抛出第一手的资料，说习近平要干嘛了，习近平要干嘛了，习近平要干嘛了。就要么就他们真的是习近平的邻居，要么就是这个北京政府的这个保密防谍的这个工作做得真的很糟糟到全世界，美国随便哪个将军都可以跑出来跟你讲，习近平说如何了那么我觉得其实像这些军官这些军事将领在国会上做这样的证词，我一点都不意外我过去担任立法委员的时候你知道那国防部要跑来要预算对吗？他就要告诉你有多严峻，情况有多惨如果这个预算没有到位我们就马上在第一线的这个防守就会失去了这个支撑点所以呢，希望国会能够拨更多的预算。所以你看，大家有没有发现到，这些人都是在跟国会作证的时候就开始跑出来。开始绘声绘影的在讲说接下来美国跟中国就必将一战了那我要讲的是，当然你说美国跟中国有没有可能一战？其实这关键不是在习近平，我已经讲了不晓得多少遍了，这关键是在美国的手上。今天你那个驻北约的美国前大使讲说，如果俄乌战争这个爆发了，最后呢这个美国跟西方抽手，习近平就会动手了。可是事实上，俄乌战争给我们最大的教训跟警惕是什么？就是台湾不能够变成乌克兰了，因为过去在拜登政府执政的那段时间，他们一直试图把台湾变成另外一个乌克兰，这在玩一模一样的游戏
台湾现在的情况跟乌克兰当时在战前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为什么我们现在会觉得兵凶战危？兵凶战危的原因不是因为民进党执政的，民进党执政已经执了很久了。大家仔细回溯一下，两岸之间真正走到兵凶战危的是在2016之后，当拜登改变了他的全球战略，把亚太列为中心，把台湾当作乌克兰，两岸才走向兵凶战危的。所以关键问题在这里啊。所以今天两岸会不会打仗，不是习近平想不想打，他要不要打，是你美国逼他打。因为你美国一直不断的在做各式各样的部署，包含刚才宽哥提到的，你把台湾的部队送到了密西根去受训，看看应该最清楚啊。它的红线在哪里？它的红线在于外国的军事力量不可以进入台湾。你今天让台湾的部队跑到密西根去参加军事演习，你是嫌我们台湾命太长就对了。你就是逼着北京政府你要一次一次的踩他的红线，踩到他忍无可忍为止吗？那最后他讲说，如果台海战场常规军事失败，就会威胁到政权，然后就使用核武。我觉得更是笑话了。就各位看一下前一段时间所有的兵推啊，就美国方面的兵推都在讲，就最终美国一定会赢。可是事实上，在台面下我们所看到的各式各样的数据都不是如此。好，那我姑且不要讲美国有没有参战了，假设美国没有参战，以中国大陆现在的军事力量，刚才宽哥讲了，刚才这个干哥也提到了，他在打台湾，对他来说是一碟小菜啊，哪有什么常规军事失败的可能性呢？你美国如果真的要介入，那是另外一个故事。但是你美国如果要介入，不管是美国或者是中国，绝对都不可能轻易的启动核武嘛。所以我要讲的是说，这些人现在在所做所讲的事情，都是在重复美国长期以来在全世界玩的同样的一个戏码。就是先找一个妖魔化一个国家，说这个国家呢就是邪恶的轴心啊。那么美国要扮演正义的这个角色，就要对抗这个轴心。那对于这个军方来说，那要对抗这个轴心，就需要更多的国防预算呢。所以他当然把这个情势讲得更为严峻、更为紧张，然后他才能够从中得到国会批准更多的预算。那对美国其他的这个单位来说，他们这个塑造出来这样的一个邪恶的轴心，就让美国继续在全世界以老大哥保护者的角色，继续扮演国际警察这样的一个正义使者嘛。这是美国长期以来在玩的游戏。过去对苏联、俄罗斯，在中东对伊朗，在亚洲对中国，不是都在玩一样的把戏吗？习近平接下来也做了一些动作，包括扫了军权，还有拼内循环。今天也会关注在2027年是否续任布局全面的摊开来了，中国式的霸权全面启动吗？今天一起来做关心。首先来关心到的是10月20号这一天呢，就会是中共的第20届4中全会会在北京正式的登场了。这一场会议不只是一个例行的政治会议而已，被视为是接下来习近平预期会在2027年继续的续任，亲自来贯彻“15五”规划的一个重要时间点。那么现在呢，最新来自于台湾的陆委会主委邱垂正指出，这一次的会议会有2大的看点，不管是在这个“15五”接下来的规划当中，或者是人事更迭，都是全球的这个民众还有投资人特别观察的2个重点。原因就是因为现在这个4中全会不止大家关心是大陆经济内部的一个问题，更是川普现在在整场贸易战之下，再加上接下来10月底的川习会，投资人现在要测看，先解读4中全会可能会释出什么样的讯息，他们才能做更好的一个投资布局。专家也做了一个分析即使川普他祭出了这个关税战，还有欧美针对大陆做了制裁，但是中国大陆上半年仍交出不错的 GDP 表现，达到了大概5.4%，超过5的一个亮眼成绩。但是下半年恐怕还是有一些要注意的部分，不管是在消费，不管是在投资，或者是外需受限等等。接下来的4中全会要如何习近平来扭转目前的局面，替2027年的连任来做铺路？杨老师怎么看？我在学校就是教国家发展实践与理论。那我在台湾的一些经济的这些工商团体担任顾问，有的时候会和他们一起到中国大陆去访问。过去几年来，疫情前、疫情后，你到了一些都市或者是这个省会的这些主导的这些都市，你们去看的时候呢，他们都会告诉你，这整个城市的规划的蓝图，那刚开始我都觉得，这个好像就是像是做一个宣传一样。那隔了几年，我再去看的时候，发觉到它一步一步就往前走，而且那个 KPI 的设定都很清楚，目标都很清楚。
中国大陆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就是5年这个经济工作计划哈，其实一直都是在这样推动。我就想到台湾以前在蒋经国从严家淦到蒋经国时期，1975年到1988的时候，那个时候也有10年国建，还有6年国建。我们那个时候有2次的6年国建，但是呢，后来就无疾而终。这次你看到，在中国大陆这次15.5的这个规划哈，就很清楚，尤其是今天他自己公布了，第3季7到9月的经济成长已经确定是4.8%，其实就非常符合它的整年的规划，要接近5%。那同时这一次你看到它的整个经济的就是发展蓝图，这叫经济发展蓝图，接下来这5年哦，那我觉得重心会就是在科技创新，还有经济安全。然后呢，配合的国家跟政府从中央到地方的大规模的投资跟政策的引导，然后呢，特别是在这个科技的就是自立自强这个层面，因为它会放在第一个内部的需求啊，内卷的层面，地方的发展。那同时呢，也会看在重要的几个大的项目啊的发展。当第3个层面，要在国际上来看。那国际现在最重要就是中美之间的就是关税战以及科技战，现在走到资源战甚至产业战。那这个层面来看，这个15.5整个这个计划就更加的这个深刻。那我注意到，尤其他们现在可能要特别针对地方的家庭支出啊，要希望能够鼓励，因为中国大陆整个家庭支出占整个 GDP 只有40%。其实是比较低的，那增加家庭支出才会增加整个经济的活络。如果以美国来比的话，美国的家庭支出占68%，但也许不一定要那么高。但是呢，经济的活络以及经济的蓝图的规划，是这次15.5的整个大的方向。好，确实哦，这次15除了会来关心大陆在科技上面的自主，还有内循环、内需之外，现在呢，来自于专业机构，我们来看到的是彭博资讯盘点了现在全球的基金经理人在接下来主要关注的4大题材。今天也带观众朋友来看。首先，刚刚老师帮我们提到的，我们先来看到晶片跟机器人，他们希望能够做到全面的自主跟创新，还有内循环。刚刚讲了嘛，消费部门能不能再次点燃内循环的引擎，来抵消这个贸易战的负面影响？这2个之外，另外呢，这个彭博也特别提到说，里面基金经理人关心的是大陆反内卷的运动如何限制企业间的割喉式的竞争，以及价格战是否能够有所改善。最后是在关心在的是人民币全球化能不能透过 BRICS 和中东结盟加速的去美元化，也推动人民币现在在全球的一个国际化。所以委员怎么看这4大题材？怎么从这个4个角度来分析中国经济在15的发展？就是中国经济这些都很重要 ，Bloomberg 写的很重要了，都对的。可是我觉得主轴只有一个，打赢贸易战。有很多中国大陆经济学家单位提到说啊，应该用内循环来取代贸易战。你有没有搞错啊？内循环的供应链跟贸易战的供应链是2码子事啊。举个例子啊，这个刚才杨教授有提到，台湾的消费占台湾 GDP 多少？44%。是很低啊，可台湾的贸易量还是很大，因为这2个是不同供应链，不是这个取代那个，那个取代那个。我们台湾出口那么多晶片，难道我们拿来每个人发1颗吗？这不是那个问题嘛？大陆也是一样，所以打赢贸易战，如何去打赢贸易战才是当务之急啊。那内需当然很重要，可是内需我不客气讲，是中国大陆自己搞出来的花样啊。他莫名其妙当年在2020年去打压房地产，赔掉50兆。老百姓穷啦，所以他消费最近即使说，那个什么，这最近的黄金假期，他的这个消费量很大很大，可是平均每一个人的消费比以前少啊，为什么？没钱啦。那主要就是因为房地产赔了，很多房地产赔了很惨，而且买房地产当时都是中国大陆新一代的中产阶级，他碰到第4中产阶级的灾难，现在还在康复当中，就是用那个日本那个野村什么那个什么证券的那个辜朝明讲的，在修复资产负债表，因为你的资产已经赔了，你就没有能力消费或者要降低消费嘛。那中国的这个问题要解决，房地产市场起来才有救啊，不然内需无救啊。他反内卷是对的，反内卷是财务问题，根本不是商品问题。为什么？举个例子，比亚迪为什么会被检讨？
因为比亚迪它用了一个方法，就是跟别人竞争，杀价竞争。可杀价竞争的资金差距来自哪里？来自上游供应商的贷款的，那个收款期限往前拉，半年拉成1年。可是问题是你上游的供应商，他的这个给你的这个收款期限拉长了，他钱谁补啊？银行补啊。所以变成说整个都搅在一起。可是如果有些比较像小米，它可能没有那么多的力气，因为它汽车产量小嘛，所以它就没有办法去要求上游供应商把它的收款期限给拉长。那这样一来的话，在杀价的时候，光这个利息成本至少会杀个10%到20%。那我不晓得你这种内卷运动有什么意义呢？你是用财务力量来进行内卷，不是用品质啊，不是用完全靠这个零组件的成本降低。那有时候零组件成本降低去压缩上游，那也不是办法。我是觉得反内卷是要从什么？要从市场独占的角度，不是为反内卷而反内卷，而是说谁独占了这个市场，或者原料上下有任何独占垄断价格产生，就应该要好好的打屁股。那科技创新，从 AI 啦、晶片啦、机械都很好了哈。那人民币全球化也对啦，但是不必急，因为人民币全球化。如果要搬钱给人家，那不必啦。但是如果说付钱买铁矿砂那就 OK 哦，或者叫大家拿人民币来买黄金，这也都 OK。所以不要走错方向。好，这个是有关于在经济面哦，是四中全会上大家接下来会来特别做关注的。不过呢，在这个四中全会举行之前，我们看到这个大陆内部其实有比较大的一个动作。国防部在17日正式的宣布，开闸了任内这个9名的高层军官，这当中比较有名的包括了军委副主席何卫东，还有军委政治工作部前主任苗华等等，一共是9人。那他们的理由是涉嫌严重的职务的犯罪，包括信仰崩塌、忠诚失守，所以要把他们开除党籍等等。那吕舰长怎么看？这个是如何牵动中南海的整体的权力？经过这一番的贪腐，习近平能够牢牢的握住军权吗？其实2013年以前那个时候，就是还有非常多的陆生，在台湾就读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正好也在念我的硕士学位。那个时候我就问过他们说，我们去参军的，在大陆参军的，是不是都是家里比较贫寒的？他们开始笑我，他说恰恰好相反，都是家里要有2个的才能参军。我说这真是让我们耳目一新，为什么是这样？因为贪腐。他说从你参军开始到你升官调单位，全部通通都要付钱。那个也就是我们讲到郭伯雄跟徐才厚的那个年代是这样。可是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一些有关于被双开的这些将领。那如果按照这个体操运动练功媒体的讲法他说这就是正好是习近平主席要失事前的状况，他有没有搞对啊？也就是实际上来讲，这一次连这个何卫东，他其实中央军委的副主席都已经被双开的话，那谁有这个权利？那当然就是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那他才有这个权利去双开这些人。那而且。他其实是实锤，有相当的证据的，他才会这样做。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形？如果我们来看之前的状况也就是无论是李尚福、魏凤和，甚至这一次，我很意外出现的这个王厚斌，他曾经担任过海军参谋长、副参谋长的这一位那通通都被双开。其实他们都是火箭军的。火箭军为什么这么严重？因为火箭军跟别的军种有最大的不同，因为我们要了解这个解放军的火箭军，除了火箭本身或者是弹道飞弹本身，有一个更重要的，他们在建地下长城。地下长城的部分都是兵工，也就是他无论是购买这些砂石或者是水泥他都可以接轨到外面的这一些这些厂商。然后就可以从中牟利。那你可以不拿，你不拿你就没那个官位做了。所以这个是整个的一个，我们就讲到一串粽子的这种状况，也就是一拉就是一串。那至于说我更意外的另外一位，也就是军委副主席何卫东，其实他也就是2022年环台军演以及2023年联合利剑的总导演。那
这一个他其实都已经那个变成这么高的官位，为什么还会被清洗？那现在解放军不解释这个问题，或许是解释出来会让大家觉得更惊骇。但是我有另外一种看法，也就是说他们